去啊，去找，没喊你不找。视频中，几个年轻小伙正在打砸吴大爷的鱼塘，这些人都不是什么陌生人，相反都是这个村里的人。大家低头不见抬头见，却没想到如今闹到了上法院打官司的地步。他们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吴大爷当天在公路上执勤，突然他接到了儿子的电话，有人在鱼塘旁边钓鱼，自家的鱼塘被人随意垂钓，吴大爷当然不允许。走过去一看后，发现有8个人在钓鱼。吴大爷和儿子也是好心劝说，要他们离开。可是这8个人身上不知哪来的脾气，扬言就说：“我就在这里钓，我想怎么钓就怎么钓。”儿子一听就怒了，上前就收走了他的鱼竿。等到他收鱼竿的时候，这8个人也不甘示弱，上去就把吴大爷的儿子给按倒在地下。吴大爷一看儿子被打，上前就要帮忙，怎知他背后竟然还有4个人。说你们不要打我儿子啊！是吧？肯定我也去帮忙噻。我才刚刚一走拢，还没走拢，后边就是了。当时还有4个人噻，4个人一下子从我背后就把我按住了。这钓个鱼带这么多人，到底是有何居心呢？垂钓者是村里的几个年轻的小伙子，很快把他们打倒在地上，还毁掉了鱼塘的监控设施和防护设备。吴大爷拿出一份合同，这片鱼塘是吴大爷向政府承包了20年，一次性结清了4万块钱，而且上面也有公章。承包鱼塘后，为了保护鱼塘的利益，就在4周装起了监控以及其他防护措施。现在所有的监控都被这几个年轻小伙弄坏了。你看你是砖头把那个摄像头打歪了，然后就撞他自己的来了。监控是个8000多，8000多，网络好像是个就是7000块钱这个样子。吴大爷和儿子经营了5年多的鱼塘，一直平平顺顺，没有出过意外。谁知光是这一天，监控损失就有8000多，网络也损失了7000多。当时吴大爷父子被人群殴后不能动弹，还是围观群众报了警，吴大爷这才被送往医院治疗。派出所对垂钓者也做出了处罚，因为不构成刑事犯罪，就按照了拘留的顶额处理，拘留14天，罚款2000元。虽然赔了钱，但是吴大爷的心里愈发愈觉得不爽快。他光是进医院躺了10多天，就花了1万多，再加上网络和监控的钱，这区2000元根本弥补不了什么。现在吴大爷要求垂钓者赔偿他这些所有的费用，再加上这些天没有看管鱼塘所造成的损失。可这时候垂钓者却说法不一，其中一个人站起来说，是吴大爷损失了他们的财产。首先他损毁了我们的财产，激怒了我们。他就是我的鱼竿，他就是拿起来这么取嘛，在洗给他干嘛，取断的嘛。截断的3根嘛4根，大概多少钱？反正至少是3根。按照他们的说法，是吴大爷看见他们垂钓后态度不好，上来就折断了他们的4根鱼竿，这才让他们愤怒地破坏他们的监控设备。可说到他们打人，他们却称根本没有这回事，明明是吴大爷坐在车面前，挡住了他们的去路。纯粹就是故意诬陷着的嘛，我们压根儿都没动手。你要说都晓得他是个宾馆耍不要脸的人，因为他在我们那地方都晓得的嘛，嘎，隔三差五上医院的人哪敢去摸他嘛，根本都不敢说去动他的话。我们压根儿都没动他，他说他现在起诉我们说什么的，我们打他或者啷么回事，压根儿都不成立这些。而且垂钓者觉得这吴大爷说鱼塘是他们的，但大家都是一个村里，他们是从来没有看见过吴大爷的承包合同。是我们华队的所有权嘛，嘎，因为我们过去的时候一直都放的鱼苗，他承包这个水库，八队都没有看到过他承包的合同，城上也没给我们八队开个集体会，我们也不知道。所以他非常怀疑鱼塘承包的真实性。吴大爷看着他们不认错的态度，一气之下把他们全部告上法庭，要求他们赔偿共计9万元的赔偿款。在庭审上，即使吴大爷拿出了和政府签订的承包合同，也被垂钓者们质疑是不是过于低价承包，双方的态度非常强硬，均不接受调解。垂钓者一再强调身正不怕影子斜，要是吴大爷告就陪他告到底。说白了，你这就诬告我压根儿就不用怕你的，你要啷么告就啷么告。你要说财产损坏了你的，我承认我是损坏了你财产，但是你是损坏我的财产在先。结果法院给出了判决，吴大爷的鱼塘经营合法有效，但是
劝阻垂钓者的方法过于简单粗暴，因此他需要承担部分责任，产生的医药费共计1.7万，由这4名垂钓者支付1.3万，剩下的4000则由吴大爷自行承担。除此之外，产生的1万元财产损失也应该由垂钓者支付给吴大爷。至此，这场因为钓鱼起的风波才草草收场。钓鱼本是一件陶冶情操的事情，但是在年轻小伙蛮不讲理的情况下，硬生生把矛盾升级，这件事本就是钓鱼错在先。吴大爷明明拥有合法经营权，却依然摆出一副山大王的模样，自然惹人恼怒。希望这几个小伙能吸取教训，做人还是要低调一点。